耶！跟着奶茶老师一起来到 The Village， 会在高雄盐城公有第一市场里面，想不到吧？公有市场里面竟然有别有洞天的地方，帅气老板正在为我们煮无菜单料理。首先呢，印度盐田地道玉米笋加爆米花 popcorn 这摆盘是不是非常想吃呢？来到前菜啦，雨后春笋、高雄乌壳绿竹笋、枇杷客家鸡酱，整体非常的清爽。面飞面豆乳拉面这一道非常惊艳哦，非常好吃。接下来到主餐啊，季节炖饭，意大利圆米、绿芦笋、春菊、琉璃苣，叶子吃起来很像生蚝的味道。老板跟我说的哦。来到松露牛坑区意大利面，这一道我跟我朋友都是非常的推哦，推荐给你们。来到最后卡拉布里亚风意大利面，风干番茄加羽衣甘蓝，老板都是季节性的，所以你们下次来应该就是新的菜单了。所以赶快跟我分享这好不好吃呢？来到甜点了，坚果起司蛋糕、百香果宜兰金枣跟法国伊纳亚巧克力上色，没有葱的葱油饼，赶快定位定起来，帮我按赞、分享、留言，再跟我说好不好吃耶！